平安，真歹势，我的台语总要做无认真嘞，所以我爱用迄个北京话来讲。我们是想今天跟大家介绍一下，我在南加州加入了一个基督教团体，叫做播种音乐事工。它是由一位住在厄尔玛的黄珊珊医生啊，2001年组成的。基本上这个事工，它是希望由生命见证还有音乐的方式来给还没有认识主的朋友来信主。那这个黄珊珊医生呢，他创造了很多很好听的歌曲，已经出了5张专辑了。我们把这些专辑印成 CD 分送给大家，希望接受用这些 CD 当种子，能够在人们的心中播种。那这个黄珊珊医生呢，他每年也会率领同工一起回台湾巡回演出2次，大部分都是去台湾的医院啊、教会啊，甚至还有去戒毒中心还有监狱。我们今年10月的时候，很有幸的跟这个医生回台湾巡回做短宣，在短短5天之内，我们跑了4个城市，去了每天有2场表演，去7间医院、2个教会，还有一个戒毒中心。Andy 是我们的摄影师，然后我是在台上帮忙唱合唱的，所以以下我们想用一些照片来跟大家分享这次宣教碰到一些事。这张照片呢，就是我跟黄珊珊医生我们在台上，在台中的同综合医院的大厅演唱。那时候大厅有很多的病患跟家属在那边走来走去。我们就在大厅摆几张椅子，请大家过来听我们的音乐见证。当时有这位坐着轮椅的这个先生，他很不幸的出车祸，他的右腿被锯断了。他当时来到我们的音乐见证会当中，我们同工也帮他做一个祷告。他当时很感动，就马上决定要决志信主。中间这个穿橘色外套的太太，她也是，她的先生中风住院，她正好路过，有听到我们的音乐见证会，然后碰到我旁边两位一起回台湾同工，那两位同工帮她一起做祷告，让她也很感动，她当下也马上就决定要信主。然后这张是我们在那个属地彰化医院拍的。其实免疫当中，有4个基督徒团队，但是阮在决志的时候有很多，人下场关系，所以就对我讲，迄个兄弟，我刚听讲讲，其实咱在做的代志是播上帝的经济，上帝讲会伫内底来做，所以我们惊烦恼讲。有很多人在信耶稣，在对耶稣，因为咱的工，咱家己做，其他家己上帝的教导我们。这是最后一天，我伫个中农的一个聚会的所在。虽然讲你看的场所看足小，但是嘛，足侪人伫有受到感动。其中有一个另外伊是健康，阮伫唱歌的时，伊拢就是讲清醒，就是无咧无起来。但是阮后了，我可以为祈祷，祈祷了后，虔诚，感谢主啊，有得到医疗了。这样，即个我去的时阵，感动的所在是讲去高雄的澄清的戒毒中心，因为阮本身嘛，细汉嘛无去过行过即款路，所以去的时在好奇嘛是惊吓，因为。刚刚讲，我这是派人去的所在，乌道的老大吼，还是罗马。诶，迄阵迄传教人刚刚讲是忘掉，因为外口是派人会惊的派人，所以但是做的代志，嘛是足侪要少啊，就会无稳做的，所以要惊伊，就是关起电脑内底。但是因为上帝的爱，所以伊内底我们就讲上帝。改变很多人的心，所以我去的时候感觉说，我们在唱歌，因为姊妹在唱歌的时候，他们听起来都很辣，也很感动，因为上帝跟他们同在。这是一个，这
住在遐个兄弟人，有上细汉十八岁，就关起内底，到五十几岁，快十几年。但是呢，唔管你是几岁，还是偌大，是做歹偌济歹代志，但是上帝啊，拢是阿位啊，甲你同在。我感谢有这个机会，甲大家恁简单的分享即届去台湾的宣教的代志。那伊即卖科技发达，所以阮伫 Facebook 啊、YouTube 啊、Website 拢有阮的资料甲疑问。那拄仔再去我看阮 Facebook 阮 page 有900+的 like， 希望讲即届来个即届宣教讲唔停的破一次。感谢，多谢，平安。